来为各位介绍台北台新球团台新娱乐副董事长林尚凯，台新娱乐总经理林佑廷，台新球队经理许宣瑜。接着让我们欢迎高雄全家海神球团执行长李伟成。接下来我们进行的是第一轮第三顺位，这个节奏好快，我有点紧张。第一轮第三顺位，台北台新选择的是台湾师大张兆成。恭喜张兆成，来自台湾师范大学张兆成成为了2023台湾运彩 T1 联盟选秀探花，恭喜兆成。好，我们请两位看向舞台的前方。好的，看一下左手边。好，我们再一次看向舞台的前方。好的，谢谢兆成，也恭喜兆成成为2023年选秀会的探花。这是第一轮第四顺位，选秀权同样是由台北台新掌握，请进行选择。OK， 第一轮第四顺位，台北台新选择的是世新大学简鹤宇。恭喜鹤宇，来自世新大学的简鹤宇成为了第一轮第四顺位台北台新指名的球员。好，一样我们先手持球帽拍一张合照，那也请鹤宇要露出灿烂的笑容，看一下舞台的前方，可以尽情的展现自己的个性没有关系。看一下舞台的左手边，首先我们看一下舞台的前方。好的，谢谢鹤宇，也恭喜鹤宇成为了 T1 联盟的新成员。第一轮第五顺位的选择，选秀权由高雄全家海神进行选择。第一轮第五顺位，高雄全家海神选择的是，这个有点特别啊，来自维吉尼亚军校的唐维杰。恭喜唐维杰，邀请维杰从舞台的右手边来到舞台上，拿起高雄全家海神的球帽。维杰不要忘记露出笑容。好，我们请两位先进行合照，请看向舞台的前方。好，接着请看向左手边，一样看向舞台的前方。 Smile。好的，接着我们看一下舞台的右手边，海神三叉戟的手势，恭喜维杰成为了海神的心血。好了，再一次谢谢维杰，也请维杰从舞台的左手边回到座位上面休息。在第一轮第一顺位，台平云豹选择林信宽，第二顺位选择高景伟，第三顺位台北台新选择张兆成，第四顺位选择简鹤宇，第五顺位高雄全家海神选择唐维杰，第六顺位台南台钢猎鹰并未进行选择，第七顺位新北中信特工选择李佩诚，第八顺位台北台新也选择放弃。今年的选秀会一共有七名球员是获得了球团的指名，那我们尽量往舞台的中间靠拢，跨步一步，然后提醒大家等一下记得露出笑容。恭喜七位选手成为了2023年 T1 第三季的代表，即将加入台湾运彩 T1 联盟无限宇宙的舞台。接下来我们再请七位新秀看一下我们的舞台的左手边，再一次的欢迎七位新血正式加入 T1 篮球宇宙。好的，我们看一下舞台的右手边，